讲到反抗强权，大家大概马上就想到乌克兰。那缅甸呢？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，讲到缅甸就想要叹气啊？这个年轻民主真的走得好辛苦。自从军政府政变，缅甸人的反抗有目共睹，但新闻版面跟乌克兰也差太多了。新闻少，我保证国际支援多不到哪里去。缅甸这民主恐怕……我正这么想，到了这波新闻才赫然发现，人家缅甸反抗军其实打得不错啊，就是因为打得不错，军政府急了，现在手段越来越残忍。这一次再上国际版面，就是因为周二发生政府空袭自家平民的事件，目前死亡人数至少100人，其中包括了20到30名的孩童。这也是军方发动政变2年多来伤亡最惨重的一次攻击事件。最近几个月，军方多次空袭偏远山区的反抗势力，而且采焦土政策，不管是军事基地或平民村庄，一律轰炸。这很怪呀，不是一直听到制裁缅甸吗？军方怎么好像炸弹不要钱呢？还有军政府制造武器的设备，为什么是送到台湾来维修啊？我是范琪斐，欢迎收看范琪斐的 Today 看世界。这一次的事发地点是缅甸西北部什阶省的百旗集村。一名不具名的目击者告诉 NPR， 当天早上是反军政府的人民防卫部队新行政办公室的开幕仪式，加上这个星期又是缅甸的新年，所以老老少少都来热闹一下。目击者当时站在离人群有段距离的地方，突然就接到朋友的电话，警告他有架战机朝他们那里飞过去了。很快的，战机就逼近了，直接朝人群投弹，他赶快跳进水沟才逃过了一劫。轰炸过后，现场尖叫声不断，他只看到遍地的残肢跟焦黑的遗体，很多人影跌跌撞撞的从浓烟中逃出来。但就在大家忙着救人时候，又出现了一架直升机朝着地面一阵扫射，许多人当场中弹丧命。缅甸军方随后也宣布在西北部完成打击恐怖分子行动，还睁眼说瞎话，指出死的人大多是反抗军人，声称他们是暗杀当地的政府官员，逼迫村民加入反抗势力，并在当地存有大量的弹药，才会引发大爆炸，波及了无辜的老幼妇孺。而联合国跟国际社会的反应跟平常一样很弱，只是谴责、谴责再谴责。缅甸军方才不管什么谴责呢，军方这几个月多次对偏远山区发动空袭。去年10月，克钦邦一场音乐会被投弹，至少60人当场死亡。上个月初，军方先是闯入了什阶省的塔丁村，杀害并且肢解了反抗军的领导人，行刑式的处决平民，死者身上都有遭受酷刑的痕迹。几天之后，又闯进了东北部善邦学习寺庙，至少22人遭到枪杀。现场看起来就像军方要他们排站，近距离扫射，而且连僧侣都不放过。要知道，缅甸是虔诚的佛教国家，就算是军方，通常对于僧侣也还是很尊敬的。另外，还有村庄传出遭到军方的放火屠村。资深国防分析师戴维斯告诉纽时，从这些暴行看得出来，军方急了，想要借残忍的镇压手段来恐吓民众。急什么呢？第一，反抗军的势力大幅增长，现在缅甸已经逐渐变成军方掌控主要城市，郊区偏远山区由反抗势力占据，而且怎么打都打不下来。今年1月底的缅甸军方会议上，军政府领袖敏昂莱也承认，全缅甸330个选区，军方只掌握了1半左右。还拿这个当借口，说国家局势不稳定，需要更多时间来准备大选，再度延长了紧急状态。这主要是因为反抗势力很团结。我们之前报道过，缅甸的民族团结政府整合了许多少数民族组成的反抗军队，这些人本来就很会打游击战，暗杀了不少军政府的地方官，破坏军方基础设施，而且他们还会自制步枪、榴弹发射器等武器，也从泰国走私了不少的枪支。而且反抗势力中很多人是大城市逃来的工程师或是科技专业人员，不仅能够做简易的炸弹，甚至会改装
无人机精准投弹。过去1年来，武器的水准都大幅提升，虽然跟军方相比还是小虾米，但要抵抗攻击还是绰绰有余。去年12月的一份官方报告就指出，反抗势力现在强到根本不需要再用偷袭战术了，可以跟缅甸军队面对面的打。官员们还在报告中抱怨反抗势力向心力强，他们收买了一堆线人都没有办法拿到可靠的情资。第二，军方虽然是大金鱼，但过去2年多来纪律松散、忠诚度不足，以及严重的人力短缺。其实政变之前，军方就很难招募到新兵，曾经规定每名军人每个月要达到招募2人的 KPI， 否则就别想要升官，搞得很多军人到处抓人，栽赃青少年偷窃，再逼他们入伍。政变之后，不少军人都倒戈，原本20万、30万的军队大缩水。据传，军方最近已经开始从军人跟警察家庭征召失业年轻人入伍。一名军眷私下告诉今日缅甸，军方专挑穷人家庭，用有吃有穿有薪水来诱惑年轻人入伍。光是他们一个营地就有20个高中毕业生去当兵，但薪水超级低，日薪只有1万缅元，大概是台币145元。最近更传出，连65岁的退伍老兵都被要求重回军队，有些老兵太弱，儿子还得要陪入伍。虽然人力不够，但军火却从来没有少过。你可能会想，政变之后大家不都说要制裁吗？武器相关产业应该第一个列管吧？对，很多国家的确是禁止卖武器给缅甸，但缅甸根本不用买武器，他们都自己做。今年缅甸特别顾问委员会就发了一份报告，指出军政府的武器之所以源源不绝，是因为军方从1988年重新掌权以来，就大力投资国产武器，减少对外的依赖，还拿石油、天然气跟多个国家换技术转移。在许多镇压行动的照片当中，都可以看到军人手持缅甸牌的武器。境内军工厂更是从当年的不到6间，稳定成长到现在的25间。这些工厂顶多从国外进口原物料或零件，这就很难追查或是制裁了。还有很多供应商透过没对缅甸实施制裁的国家或中间人，跟军方打交道。比方说铜、铁等原物料就是从中国、新加坡进口，还有一些机具是跟美日德买的。林林总总牵扯至少40个国家，而且台湾也在其中。报告中甚至说，台湾是缅甸国防工业局的重要中继站，军方跟奥地利供应商买的武器制造设备需要维护的时候，都会送来台湾，由供应商人员保养之后再送回去。这我们政府是不是也要查一下啊？而且日经亚洲指出，欧美的制裁根本没用，因为缅甸本来就跟西方接触不多。以贸易来说，中印泰3国加起来占缅甸贸易总额的1半以上，欧美只有14%。而且缅甸很会用国际情势帮自己拉到一堆臭味相投、没在管人权的好朋友。像是俄乌战争爆发之后，缅甸就是第一个跳出来说俄罗斯做得对。在联合国安理会，缅甸就有中印俄3国撑腰，安理会连谴责都困难，更别提实质全面性的制裁了。其实连台湾都只有关切谴责，并且支持国际制裁，没有具体的方案或行动。缅甸这新闻我有几个感想。第一，缅甸民主化才几年，当民主被强行拿走的时候，反抗成这样，台湾民主化多少年？台湾民众的民主被拿走的时候，反抗力度会有多少？第二，维护民主有代价，你想要自主，你想要有选择权，你得要争取。你觉得代价太大，你不想付，好，那你得要看清楚集权体制下你能不能活得自在。第三，国际支持是靠不住，能够救急不错了，你还要他救穷。但对我来说，国际支持是给你一个反击的机会，要站起来得要靠自己。缅甸跟乌克兰都告诉我，能够反抗到底的关键不是军人，是老百姓的意志。今天我想要问大家，你觉得台湾的民主被拿走的时候，反抗的力度会有多少？留言告诉我。你如果喜欢这个节目，赶快分享给更多人看见。你也可以订阅 Line Today 官方账号，它就每天把重要的新闻，包括这个节目推送到你的手机里。万一错过了，到 Line Today 国际栏目里面就有我们所有的报道。范启明的 Today 看世界，天天为你精选一则国际话题，带你快速秒懂世界大事。我们明天见。